欢迎大家收看社会社媒。我们现在给大家播报的主要内容包括：大猫熊头卡住，同伴江湖救急来相助，却愈帮愈忙。日四主咳嗽，让柴柴一脸担心叼玩偶关怀揪心，画面羡煞13万人。情侣开窗帘全裸激战，街坊看光惊呆，提醒收敛结果即崩溃。23岁美女5年被捕11次囚犯照，超甜美爆红，网民震惊。新娘初夜没落红，老公逼验处女，医生认证是你的太短。请大家收看。大猫熊头卡住，同伴江湖救急来相助，却愈帮愈忙。社交媒体，近日一段视频在微博上流传开来，内容是一只大猫熊的头卡在木架间，另一只猫熊赶忙上前帮忙。然而这只小帮手却一下拽手，一下压头，看起来帮倒了忙。网友们纷纷表示疑惑，不知道这只熊是在帮忙还是捣乱。视频拍摄地点是四川的中国大熊猫保护研究中心。日四主咳嗽，让柴柴一脸担心叼玩偶关怀揪心，画面羡煞13万人。自由时报，日本一名饲主在社群平台上分享了一段关于自己柴柴的故事。饲主突然开始咳嗽，柴柴听到后立刻叼起自己的玩偶，跑到饲主身边表达关心。柴柴脸上的担心表情让饲主感到窝心，也引来了13万名网友的羡慕。这个故事展示了柴柴对饲主的关心和人性化的表情，引起了许多人的共鸣。情侣开窗帘全裸激战，街坊看光惊呆，提醒收敛结果即崩溃。社交媒体，近日一名台湾女网民在讨论区发文抱怨邻居的行为让她相当困扰。据她描述，邻居喜欢在家中爱，而且不穿衣服也不拉窗帘。她曾在群组提醒对方收敛，但这没有起到效果。帖文引来众多网民的热议，有人批评该邻居的行为缺乏公德心，也有人表示已见惯不怪。该女网民之后更新帖文，表示连续几天观察邻居的行为让她感到心累。由于保护私隐法律的限制，她没有上载邻居的照片。23岁美女5年被捕11次囚犯照，超甜美爆红，网民震惊。社交媒体， Brianna Bell Brock 是一名美国女罪犯，因为她的外貌而在社交媒体上爆红。在过去的几年里，她被逮捕了11次，罪行包括窃取商品、持有管制药物和跟踪等。她曾在社交媒体上自称 The Queen of Chaos 混乱女王，并上传了自己入狱的照片。然而她最近表示，这次爆红让她开始反思自己的生活，并希望成为一名反青少年吸毒的辅导教师。在照片曝光后， Brianna 在社交媒体上迅速走红，她的 Instagram 账号已经有 1.6 万个追随者。许多网友留言表示对她的迷恋和支持。这个消息在香港的讨论区也引起了热烈的讨论，有人称她为作奸借寇，也有人对她的浪费青春表示遗憾。然而 Brianna 表示，这次爆红并不代表真正的自己，而是她混乱生活的结果。她从小生活并不顺利，父母经常入狱，而她则被祖父母抚养长大。幸运的是，她的男友、继父和朋友成为她的支持者，帮助她改变自己。目前，她正在努力戒毒，并表示希望成为一名反青少年吸毒的辅导教师。她说，犯错是每个人都会遇到的事，重要的是从中吸取教训，让自己变得更好。新娘初夜没落红，老公逼验处女，医生认证是你的太短。社交媒体，这则新闻讲述了马来西亚一名新郎对新娘是否为处女的计较，结果却被医生证实是自己的问题。新郎因为新娘未流血而怀疑她不是处女，于是带她去医院进行检查。然而医生发现新娘的处女膜完好无损，而是因为新郎的生殖器过短而无法碰到处女膜。这则新闻揭示了一种不健康的观念，即男性将女性的处女身份作为判断她们价值和纯洁程度的标准。他也强调了性教育的重要性，以帮助人们摆脱这些过时的观念。有爱己医自杀，有人退团拍 AV 名媛摇篮日本宝冢歌剧团没落中。社交媒体，今年9月，日本宝冢剧团成员有爱纪一的自杀事件引发了公众对宝冢的关注。有爱纪一在短信中提到了他在剧团遭受的欺凌和工作压力，这一事件使得宝冢剧团陷入危机。宝冢剧团长期以来被视为少女剧团的殿堂，
但内部欺凌、工作压力和僵化的体制问题暴露出来，引发了公众的质疑。宝冢剧团已经进行了多次调查和自我反省，但如何解决这些问题仍然是一个挑战。宝冢剧团的历史可以追溯到1914年，它是日本最古老、最有声望的音乐剧团之一。宝冢培养了许多著名的演员，包括天海佑希、黑木瞳和大地真央等。宝冢剧团的选拔和培训制度非常严格，只有少数人能够进入剧团。然而，这个高门见的制度也使得宝冢变得封闭和傲慢，导致了团员之间的欺凌和工作压力过大的问题。宝冢剧团的性别规定和结婚退团的规定也受到了批评。宝冢剧团面临的问题不仅仅是内部的欺凌和工作压力，还有与时代的变化和社会的期待的脱节。宝冢一直试图培养完美女性，但随着女性主义的兴起，人们对于性别角色的思考也发生了变化。宝冢剧团的僵化体制和过时的性别规定已经成为了问题。宝冢剧团需要适应新时代的需求，进行改革和创新。宝冢剧团的危机不仅仅是一个组织内部的问题，也是一个代表着整个日本剧坛的问题。宝冢剧团的团员们受到了广泛的社会关注，他们的遭遇引发了对于日本娱乐界和职场文化的思考。宝冢剧团需要认真面对这些问题，并进行积极的改革，才能够重新赢得公众的信任和支持。英文叫鬼话，中国人教外国人学中文，判汉奸死刑。社交媒体，罗伯特·马里逊是英格兰诺森伯兰郡农场工人之子，他在23岁时来到中国传教，成为了将严实劈开的人物。然而，他来到了广州，却禁止外国人传教和学习中文，这让他决定隐藏自己的身份，慢慢学习中文。他为了学习粤语，自己编写了一本粤语字典，成为全球最有影响力的粤语字典之一。马里逊的字典对当时的外国商人和传教士们学习粤语起到了重要的作用。马里逊编写的广东省土话字汇成为了外国人学习粤语的标准教材。他故意将字典编写得很俗，因为当时中国人只看重古文，对于用俗话写成的书鄙视。他的字典中包含了与社会生活相关的词语、成语、惯用语等，让外国人能够更好地理解广州的社会文化。这本字典在当时的广州无疑是一道福音，为外国人学习粤语提供了很大的帮助。马里逊的字典对粤语研究仍有巨大的价值，目前被奥地利国家图书馆收藏，并由 Google 进行数码化。这本字典不仅保留了200多年前的岭南社会面貌，也让人们能够体味到粤语的鲜活。马里逊在1834年去世，享年52岁，他被埋葬在澳门，墓碑上写着他将在工作之后得到安息，而他所做之功将由后人延续下去。怂，美德州行人被撞进车内身亡，驾驶在失开了60公里。自由时报，在德州，一名31岁男子在开车时撞到了一名行人，将其撞进了车内。然而，令人震惊的是，肇事者并没有停下来，而是一路载着遗体行驶了38英里，约 61.15 公里。当地警方接到报案后，立即赶到现场，发现肇事车辆的挡风玻璃破裂且车头受损。警方检查后发现，副驾驶座上的乘客已经死亡。肇事者被逮捕后供称他是在达拉斯撞到了一只动物。警方在附近发现了人体残留组织，正在调查死者的身份，并对肇事者进行血液检测。据了解，肇事者已是酒驾惯犯，之前因为酒后开车2次被逮捕和判刑。有钱任性，他买15米高恐龙放院子，邻居吓失眠。社交媒体，中国某社区出现一只15公尺高的恐龙模型，摆放在一位男子家对面的院子中，让他感到压迫和恐惧，睡不好觉。虽然模型的主人已经将恐龙的头用布包起来，但男子仍然认为这没有帮助，希望能将恐龙移走。网友们也纷纷表达了对男子的支持，有人建议让恐龙头朝着模型主人的家。尽管模型主人表示恐龙是草食性的，很可爱，但男子对此并不认同。天津一男子出门冬钓失联，1天后遗体被发现。社交媒体总结：12月16日，天津一名男子钓鱼时不慎掉入冰缝，失踪24小时后被家人发现遗体。该男子的四肢已经僵硬，只有钓具漂浮在水面上。家属表示已经办理完后事，
并呼吁冬季钓鱼爱好者不要在没有冻实的冰面上钓鱼。湖南一黑狗咬住过路女子手臂，扫把打断都不松口。社交媒体，12月17日下午，湖南湘潭市的一小区发生了一起狗咬人事件，一只黑色大狗咬住一名女子的手臂不松口，周围的人试图用砖头和扫帚驱赶狗，但都没有成功。被咬女子已被送往医院治疗，狗主人正在接受调查。据悉，该小区物业多次要求狗主人牵绳管好狗，但未采取强制措施。湘潭市的犬只管理工作由公安、民政、农业农村、市监、卫健、城建、城管7个部门共同管理。他们联合下发了一份通告，要求养犬人不得驱使或放任犬只伤害他人。班主任酒后猥亵女生，校方怕耽误高考暂不开除。社交媒体，12月15日，山东青岛一名女高中生在网上发帖称，自己的班主任在酒后查寝时对她进行猥亵。该女生表示，在事发后，学校未能正面回应，而是以怕耽误其他学生高考，顾及班主任的家庭和社会形象等理由搪塞。然而，在16日，青岛市公安局即墨分局发布了一份行政处罚决定书，决定给予班主任行政拘留10日的处罚。据报道，学校已确认猥亵行为属实，并表示将依法依规对该班主任进行处分。厦门25岁班主任婚前1周自杀，家属称工作压力大。社交媒体，近日，厦门技师学院一名25岁的班主任徐某辉跳楼自杀的消息引发了关注和热议。徐某辉的姐姐表示，学校对他的工作安排存在不合理，增加了他的工作量和压力，这是导致悲剧发生的原因。徐某辉姐姐还发布了一些徐某辉生前获得的荣誉证书和聊天截图，显示他曾抱怨工作太累。家属多次与学校交涉，但未得到答复。学校表示，此事正在调查中，并与家属沟通，同时也在依法途径进行交涉。深圳养老保险缴费基数下限2360元提至3523元。社交媒体，12月18日，深圳市相关部门发布了关于企业职工基本养老保险缴费基数下限调整的通知。根据通知，从2024年1月1日起，深圳市企业职工基本养老保险缴费基数下限将上调至2022年省全口径社平工资的 40%， 即3523元月。此前的下限为2360元月。通知还规定，从2024年7月1日起，将按照广东省企业职工基本养老保险缴费基数最低标准执行。这一调整意味着，如果企业的职工当前缴费工资高于调整后的缴费基数下限，企业的社保缴费支出不会增加。反之，如果职工当前缴费工资低于调整后的缴费基数下限，企业的社保缴费支出会有所增加。根据每家企业的缴费工资情况和人数的不同，增加的金额也会有所差异。同样的，对于参保人来说，如果其当前缴费工资高于调整后的缴费基数下限，参保人的缴费支出不会增加。反之，如果当前缴费工资低于调整后的缴费基数下限，参保人的缴费支出会增加。根据每个人当前缴费工资与调整后的缴费基数下限的差距，增加的金额也会有所差异。这一调整将于2024年1月1日起施行，有效期为5年。上海一小区14楼墙体脱落，砸中商务车。社交媒体，上海宝山区一栋居民楼的墙皮突然从高空坠落，砸中地面的一辆商务车。事发后，车主提出与物业公司交涉，认为物业公司对小区建筑没有尽到定期检查和维修保养的职责。管理该小区的物业公司表示，已与车主协商好处理方案，并将对小区外墙整体情况进行排摸。这起事件引发了小区其他居民对外墙安全的担忧。韩国进口中国辣椒酱，一年10万吨创历史最高纪录。社交媒体，近年来，韩国辣椒种植面积和产量下降，导致进口辣椒粉数量逐年增加。中国产辣椒粉和辣椒酱因其品质好且价格便宜，在韩国市场上备受青睐。中国产辣椒粉在韩国市场上的占比已经达到约 40%。韩国辣椒种植面积减少的主要原因是农户年龄增长和劳动力不足。
由于中韩自贸协定的推动，去年韩国从中国进口的辣椒酱总量超过10万吨，创下历史最高纪录。中国产辣椒酱因其价格适中和使用方便，备受韩国调味品业界瞩目。和丈夫吵架，纽约人妻突然从36楼豪宅坠落。社交媒体总结来说，美国纽约发生了一起女子坠楼事件，35岁的佩奇从所住公寓的顶楼坠落身亡。警方正在调查她的死因，但有消息指出，她坠楼前与丈夫因为酗酒问题发生争执。丈夫对妻子的死感到非常悲痛，但没有证实两人是否发生争吵。警方表示，目前没有发现他杀的可疑迹象，但事件原因仍在调查中。大师一坐轮二手店，他花3.99美元赎回卖出10万。社交媒体，美国一名女子在一家慈善商店以125元购买了一只花瓶，没想到这只花瓶竟是罕见珍贵的上世纪意大利建筑师斯卡帕的作品。经过拍卖，这只花瓶以335万元的高价被买家所得，女子狂赚2.6万倍。女子之所以发现花瓶的价值，是因为她注意到花瓶底部有一个很小的字母 M， 怀疑它来自意大利的著名玻璃制品产地穆拉诺岛，于是上网搜寻并联系了拍卖行。拍卖行证实这只花瓶是斯卡帕20世纪40年代的作品之一，最终以高价成交。女子怀胎9月后和上海6旬老伯结婚，还付了好处费。社交媒体，这则新闻讲述了一位女士为了让自己的孩子能够落户上海，与一位媒人达成协议进行假结婚。然而在领证后，她发现自己并不能通过这次假结婚让孩子落户上海，最终向媒人要求退还费用。法庭最终判决媒人返还费用。这则新闻引发了一些思考。首先，这种通过假结婚来获得户口的行为是违法的，破坏了婚姻家庭秩序。其次，媒人作为介绍人，也应该对自己所介绍的对象进行充分了解，以免给双方造成不必要的麻烦和损失。最后，法庭判决媒人返还费用，是对违背公序良俗行为的惩罚和保护受害者权益的表现。这则新闻提醒我们，在追求自身利益时，要遵守法律法规和道德准则，不要以违法的方式获取自己的利益。同时，也应该对自己的行为负责，对他人的权益保持尊重和保护。在面对类似情况时，我们应该选择合法的途径来解决问题，而不是通过违法手段来达到目的。旅行注意，飞机上有乘客争执拿手机拍超危险，专家三思。社交媒体，飞行安全专家警告称，乘客在飞机上拍摄失控的乘客可能会导致局势升级并增加危险。拍摄乘客可能会分散航空公司工作人员的注意力，尤其是在飞机正在飞行的情况下。一些航空公司已明确禁止拍摄其他乘客，其中有些是出于安全原因。专家表示，希望更多航空公司能明确立场，鼓励乘客友善和体贴。谢谢大家收看以上节目，这是我们的编辑团队为大家搜集整理的认为有价值的信息观点，但是并不一定代表我们立场，不作为任何行为的建议。欢迎大家为我们的节目点赞，订阅我们的频道，谢谢。